到镰仓了，我们现在呢要先去吃饭。哦，这边人也太多了吧？走。现在是刚好有一个祭典吗？9月14日。立大祭。9月中开始就有很多神社的祭典开始，9月中到10月中。我们现在要先去吃的是什么？是我刚查到的，因为昨天你做了非常多功课，我查出来有一些就是我觉得好像都已经来到镰仓了，干嘛跑去吃一个那个什么北海道汤咖喱，好像觉得有点无聊，所以我就决定说，那我们来吃一下那个炸天妇罗寿吧。我要先带大家吃这个我很爱的，来的时候一定要吃。好，一定要你一定要吃的。这个炸鱼酱受不了。好可爱耶。超赞的。トウモロコシ一つとシラス一つと。夸张，他吃完一个不够，然后说还想要再一个。这么爱这么爱这个，因为它里面有一个 cheese 口味的，哎，上面有 cheese 哎、欸。是啊。嗯。浓的 cheese 啊。而且这就是炸的，很甜的，很好吃。它感觉是小朋友会喜欢的口味。我就是小朋友。终于到了井上商店。就是我找到的一个寿吧天妇罗店，然后因为这边好像非常多这种沾面店嘛，这一间它是在一个小巷子里面，就是它小巷子弯进来，然后非常非常的安静，所以我觉得应该是一个很特别的店。你要进去吃就知道了。好饿哦。现在要到下一个地方了，这个地方呢听说非常多有特别目的的人会过来，当你就是手头有一些钱
但是不知道怎么样把它变成正当的使用的时候，就会来这个地方。这地方呢叫做是洗钱交易室。它其实是一个神社啦。他们这边是有一个有信仰的地方嘛，大家会有自己的信仰，然后你相信只要把你的钱拿过来，还在荷兰洗洗就可以使用。哦，所以这个不是，这讲真的啊？你这是在讲真的？到底怎样？你觉得是真的假的？我们看下去。反正我们现在就要去洗钱啦，我们看一下我们洗完钱之后人生有没有比较好一点。如果没有，你看我们接下来还会再拍影片，如果还有拍。哎，对。如果之后大家看不到我的影片的话，就知道这个洗钱室吼一定要来，每一个人都要来，不管多远都要来洗一下。为了钱，大家才会爬这么努力吗？你看每一个下来的人，都是未来的富翁。那我们其实，在山下结交这些朋友，然后跟他合作做笔生意就好了。对，其实最快的，所以真正的生意人就是不会自己上来爬这个。你该不会是想要在山下等我吧？你感觉就像是那一种人。对啊，我在山下准备好一些好吃的食物下来，我们继续维持友好关系不就好了？到了，到了啦！其实才爬了下100公尺。对，发财的路也算好走。哇，你看，一路都是黄金的道路，金黄色的。走吧 ，Let's go。这边都会有那个技巧，就快速跑过去。贪财的样子，点的是火，心里对金钱的欲火。大家都赚钱。怎么样？他们相信的，就是带着钱过来洗钱，同时把你的身心也洗干净，把你心里的污秽给消掉，用最干净的钱带着他，这样子你一家都会旺，子孙长久。所以其实真正不是为了要洗钱，就是不是要赚大钱。看来我刚洗得不够干净。我今天要一个非常有趣的东西，我之前在其他神社都没有看过，就是。它是用水来去显现你的签运。这个神社有名的就是它的泉水，所以你刚刚洗钱的也是一样，它就是会拿这一个，对，然后去泡待会我们去一个地方，十几秒以后就会浮现你的运。走，Let's go。 我紧张。龙神。神龙吧。神龙神龙，到底我这一次的运势是龙神吧？哦，龙神，对。这太酷了吧！福神的小吉，哎，小吉，老
师，请问小吉，然后呢，下面这些是什么意思？哦，如果都照顾别人的话，你的事情就会成真。超覚えたらすぐ病院へ。如果有身体不舒服，请忙去医院。然后这个钱财运的，買い物して楽しい日。哦，叫你多买东西的概念啊。真假的，越买越赚吗？恋爱諦めて再出発せよ。哦，旅行近場の旅行ならよし。哦。不想讲就是了，什么意思？拜拜。走吧，我们把这个小吉先绑起来。这就是我来日本洗钱的初体验。祝大家发大财！我们下次见喽，拜拜。Bye。我们刚看到那个门口啊，它上面有一个指标写说狗禁止进入，甚至小型犬也不可以。所以我们就想说，到底为什么不可以进去啊？后来想到说，因为狗狗它应该会想要舔那个发财水，可以叫它发财水吗？好像不太好。就是洗钱的水。没有，其实是因为以前有人带，它好像是带一只马尔济斯进去，出来就变成一只柴犬。出来从那边柴犬。所以日本有那么多柴犬的原因是因为来自于这个洗钱神社。中天财经频道与您同行，联准会超鹰升息抗通膨，美国的他们的通膨已经开始下降，对不对？所以有很多人就讲说啊，这个通膨的问题解决了呀，哎，已经结束了，对不对？最坏的情况已经过去了，至少减缓。对，所以股市呢应该不会更坏。可是我的问题是，这通膨的危机大概上大致上已经大概解除了三分之一或者是五分之一了，可是呢，另外一个问题呢，就是呢，经济景气衰退的问题，现在才刚刚开始，而且是全球性。施工底加啦，分析师李永年不藏私，投资心法手把手，教你把小钱变大钱。请锁定每周晚间八点，中天财经频道，张亚平和您与钱同行。最顶级的豪车试驾。最热门的新车尝鲜，最实用的空间展示。每周一周五晚间九点，别忘了 YT 搜索中天车厂家。每周三套灯到这里店，猪猪哥聊聊车陪你一起来直播，更别忘了帮我们按赞、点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全球政经周报二月重磅登场。知名经济学家、留美学者、国内智库专家，带您聚焦全球大事。这一次跟避险基金对坐，所以让他们大赔。关注美中台关系，大陆的军事力量要开始突破美国的封锁。地方或是民众不同意啊，来美猪或来猪的进口，其实是增加政府的谈判筹码。掌握世界整体经济趋势。我比较担心的是，大陆跟美国他们所采取的两个政策，就先要处理日本核实的问题，对吧？你核实不处理的话，日本绝对不会同意要跟我们谈。每周六日晚上六点准时上线。新总统级的顶级食材，秘制独家配方，以十多道严谨的工序，将严选的大干贝、珍珠包、石斑鱼、菲力入酱，上快点购的网站来订购，就拥有五星级的食材，同时还有推荐代码 CTI999， 就能够享优惠，给大家总统级的享受。